那这时候是你要成为肝的外科医生啊，要5年的医学院的，要5年的医学院的学历，然后再来是3年的医生实习这样子，然后后面才会取得医生执照。那你要成为一个好的外科医生的话，你还要有一个1万小时的定律，就是1万小时的练习跟手术经验。那外科手术它最主要还会有所谓的，它不只是皮肤上的缝合，也会有所谓的肌腱、韧带，还有器官，还有血管的缝合的练习。所以说，一般外科医生呢，他的珍贵会在这边，所以说外面的行情会很贵。那医美诊所啊，他们为了要去，因为要求就是所谓的，你的缝合技术要很好，然后不能留疤，那整形要完美，所以说都会请比较有名的外科医生，然后来投，就是来加入医美，然后当他们的执照医生这样子。很好。那再的话，为什么医美诊所会盛行？最主要是因为它潜在利润很高，因为舍得花整形的钱的人，他们收入一定不低。然后再来是进入门槛低，为什么？因为医美诊所它只要透过医美的机构培训，然后就很容易就可以取得医美证照，那他们在就可以准备去开业了。那像风险相对低的部分，最主要就是因为通常在手术室的外科手术啊，你只要一个不小心，就会有所谓的医疗纠纷的存在。可是那医疗纠纷的话，一定会有，因为外科手术的发生次数很多嘛，开刀次数很多，所以说它的发生的几率就很高。可是，在医美诊所这边的话，它动的刀有小型的整形、跟局部的整形，还有整体的整形。那它危险性，它比较不会动到所谓的内脏跟血管那一块，所以说它的风险性会相对的低。那只会他在说啊，你整形没有整形好的时候，可能会被，对，品质上会被 argue 这样子。那再是医疗体系，再是医疗体系的部分。那医院体系跟诊所体系啊，它本身在工作量的话就比较不一样。医院体系它最主要是当你开完刀之后，后面还要写一些开刀记录跟问诊记录。那你诊所的话，大家在工作你只要业绩量有达到的话，其实是很 few 的。那再来是说，诊所大部分都是个人工作室居多，所以说它本身就是报告会写的比较少。OK。那再来的话，我们会去看所谓的医院跟医美诊所他们的一些比较。那因为医诊写错了，医美诊所，好啦，没医事。对啊，医美诊所对，然后医美诊所的话，最主要就是因为两边都会做到开刀，所以说他们共同点就是一定要有开刀房。那可是开刀房的成本投入啊，本身就会比较高。那医院的话，因为它本身就是开刀次数很多，所以说它在平均它的开刀房的设备成本啊，它可以平均很快。可是，在医美诊所的话，你只要有做那种动刀手术的整形手术。那就要本身就要有开刀房，因为这是医师法规定的，医疗法规定。哎，所以说在投入上的话，只要是有动刀的整形的成本啊，大部分都会花的比较高啊。那再来就是说，我们为了要维持，就是当你有做到大型手术的时候，就是整体的绕道手术或者是心脏手术那样，其他相关手术要用到全身麻醉的时候，这时候麻醉医生就很重要，因为我们手术一个，因为麻醉医生最主要是在观察你的麻醉打的量，然后还要在旁边观察你的生命迹象、脉搏跟血压这一块。所以说，当我们在做一些大型手术的时候，麻醉医生也是存在一个很重要的角色之一。好，那要那么当你们这一组把它放那个全息幕哦，哈，有同学建议说放成全息幕可以吗？那个，哎，全息幕，全息幕，好，OK，好，可是上下届就用不到，哦，是哦，好好好，上一页，好，来。
上页怎么用？上页，嗯，好哦，，OK。嘿，然后再来是因为你有，因为你只要是一个很厉害的整形外科医生的话，它的本身价格就很高，所以说问医生来花，你只要问医生的问诊时数啊，或者是手术的次数啊，那通常就是行情会比较高。那如何去调控的话，就会靠医美诊所他们的去。怎么去议价，怎么去谈，然后怎么用另外的方式把它成本降下。那所以说中间就会有所谓的咨询师。那咨询师的话的重要性就是要把一些无效的看诊把它降低，这样子的话，医生就可以处理主要就是准备要去动手术的一些医美整形的这一块，那也降低就是医生的问诊数。然后再来就是说，因为医美诊所后面还会有所谓的术后疗程啊。那术后疗程的话，通常就是会搭配美容 SPA 课程啊，或者是所谓的保健食品这些相关的部分，然后去做调理。那所以说我们在医美的服务的话，它会分3个阶段，一个是问诊的阶段，一个是治疗的阶段，一个是疗后服务的阶段。那在问诊阶段的话，我们就会有所谓的咨询师跟问诊医师。然后去确定你的整体状况，那后面的，然后当你整体状况了确定完之后，后面就会有所谓的治疗这一块，治疗的话就会有所谓的外科医生，然后因为现在就是医美诊所有分，不只是我们侵入跟非侵入的部分，那非侵入部分的话会有皮肤科医生会去专门在处理这一块，那有侵入性开刀治疗，像开刀整形的话就会有所谓的外科医生来指导。这样，那当我们在做完整形之后啊，那就会有所谓的疗后的服务，那这后来就有咨询师跟护理师啊，会去观察你的恢复状况，然后也会透过保健食品、保养品，然后去帮你的皮肤做调养跟身体的调养，好让你的恢复速度会比较快。那因为。上面的3个服务流程之后嘛，那医美的服务产品就会有分三，也会分3种区块。那通常就是所谓的医美诊所、房医疗、跟服务。那医美诊所的话，现在就是后面有区分，就是有侵入性的、有侵入性的整形跟非侵入性的整形这样。然后在体检跟预防医学的话，我们就是因为。你要去做开刀手术的时候，医生一定会去观，会去了解你的身体状况，你的身体状况是否可以去开刀。那也从这个服务啊，衍生出后面的一些就是体检服务啊，还有一些就是帮身体做疗程的，就是调整体质的这一块的服务。那再来是衍生性服务跟衍生商品，最主要就是保健食品跟美容保养品，然后再就是美容课程。SPA 课程这样子，所以医美的话，它的产品服务会分这3种种类。很好。那我们的医美的分众啊，它就因为这3种种类之后，就会慢慢会有分3种的客群。那最主要是贵妇团、跟会员制、跟小资团。那贵妇团的话，最主要是因为他害怕手术失败嘛，所以说。他花钱来，既然花钱来整形的，他们就是会很顾自己的形象表面，所以说他们本身在收入上是没有限制，那预算上是没有限制的，那只在乎说你来帮我执刀的外科手术医生，整形外科手术医生是不是技术很好，他们那再来是他们也接受就是非侵入手术，就是做一些皮肤改善的部分或拉提的部分，这也是可以，他们可以接受，然后再说。因为他们本身毕竟是贵妇或名人，所以说很注重隐私，然后不会希望主动推销。那大部分都是亲友朋友，或是朋友的朋友，在那边做得很不错，然后推荐，然后就是再去向往去这家医院，像医美诊所。那再来的话，第二种客群叫做会员制，会员制的话，它会比较偏向直销的会员整合。那因为你是对这你是很明确的想要去做整形跟美容保养，所以说你会去交这个会，所以他这个会
会员的你客户的粘着度是很高的，因为它是一个锁定明确的消费目标客群这样。那然后再来是说客，因为它本身就是很明确，就是对这有这方面的服务需求嘛，所以说它对侵入性手术啊，或是非侵入性手术啊。这些他们都可以接受，然后本身也是因为本身有在研究这一块，所以说他们对医美资讯是很了解的。那也比较注重就是社群分享，因为他们也会去分享说，哎，哪边就是皮肤做得很不错啊，会互相推荐这样子。那他们本身也是有一定的消费能力在。然后第三个族群的话会是属于小资团，那小资团的话，他们整形的接受度算高，可是大部分都是，可是他们预算很低，所以说大部分人做就是非侵入式手术为主。因为你只要有进开刀房去做整形开刀的部分的话，通常就是费用不低啊，所以要很高预算。那小资团的话，他们本身预算比较低，所以说他们比较没办法去花费这一块，然后大部分就是会以非侵入手术的部分啊，去做处理。本身也是好友之间的推荐嘛，可是因为他的消，因为毕竟他们都是处于尝鲜，然后去了解，然后所以说他们客户的粘着度是低的。再来是换洪凯来介绍，哎，我们有找到的这几家医美产业。好，OK，来，请洪凯，谢棒。老师，等一下，我先调整一下那个 PowerPoint 的那个授权。对，好，慢慢来。你，大家有看到画面吗？没有没有画面，OK 啊，我重新分享，我重没新有分人享。的，这个在上面的头那个好可爱。我再重新分享给我一下。好，就可能你按那个上传没档有，案。因为我刚开喇叭，可能它就跳掉了啦。哦，好。对，来了，小，哦，喂，有听到吗？有听到，好，那我。那我直接开始讲，好。然后我就接续讲，就是我们目前刚刚讲到的议题，然后有三种的经营模式。然后第一个我们有搜寻到是艾尔利，然后艾尔利这一间医美诊所是以外科医生为主，然后他的那个营业项目就是比较深入，像是整形手术，还有眼部手术，还有就是隆乳跟抽脂，对。然后，这边就是我要分享是我个人体验。然后我这个人体验的话，是要感谢汉伟同学，因为前阵子汉伟，对，因为前阵子汉伟的同学刚好他是就是加入一个新的，就是他转换跑道，然后有去新公司，然后他们新公司就是刚好他们是才做理财的，然后他就做个跨界合作，跟医美诊所做合作，哇，汉伟好对，钱哦，对，然后，谢谢红台，对，好看，好，对，然后这一间的话，其实他不，这一间的老板其实他不是医生，他算是就是算是金主类型的，对，对，所以但问题是，他因为他的财力算是相当丰厚，因为他也没有开网页，他就有粉丝团，那你粉丝团去看的话，他其实他做连结，其实就是比较上市老板或者就是那种party 女王那种，就是那种贵妇名媛那种，但是我真的不知道他们是谁啊。然后他们就是 po 一些他们就是可能 party 的那种照片，对，所以他走的其实就比较像贵妇团这个路线这样子，对。那我稍微，然后我体验的产品就是大家看到那个就是有个营养点滴注射，对，因为那一次去听演讲，刚好就是他们有个抽奖活动，然后我很荣幸，就是前面刚好有些人就先离开，然后我就轮替到，然后我就去体验那个他们的那个点滴注射，然后点滴注射的内容物是那种，就是差不多是1万单位数的那个高成分的维他命 C，
然后汉伟，对啊，汉伟问我说，那我打完的那个感想如何？我说我打完的感想就是我那一天睡不着觉了，对，对的，还蛮好玩的，对对。然后这间诊所的话，它其实它的整形比较没有，它比较就是走上都是。身体内部的修养，对，然后我们接下来看就是，他是做高压氧，高压氧的话就是高浓度的话，那你身体保持一个年轻比较健康的状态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血液净化保养，血液净化保养的话，其实我们把想象成就是有点像是洗肾，它等于说把你全身的血抽出来之后，透过一个过滤，对，然后过滤了之后，它可能就是什么三酸甘油脂啊，然后什么高那个。脂肪啊，就会留在一个收集袋里面，然后把你比较干净的血打回到你的身体。对，然后最后的话有个基因检测，基因检测其实我当时有问他了，但是我之后没有去做，因为那时候有九折，那九折我就犹豫之后就忘记去报名了。对，那一次，然后这些其实疗程都是比较偏高，像那个血液净化的话。他当时那个老板报价是好像是说接近十万，对，然后刚开始他说是十五万，对，就等于你做这些血液净化就十五万，对，然后后面他给我们的报价是接近十万，然后九万多块，然后基因检测最入门的话是2万个，如果你要更细部的话，最基本是22项检查，如果你要更细部的话，好像到40几项的话，好像就是再加钱上去，所以。他这间诊所其实他是走高价路线，他比较接近都是高端人士或者就是高消费族群为主这样子。好，以上是我体验，那我们继续接下来。好，然后对，然后再来就是我们那个就是还有个8000代，然后8000代这间医美诊所，我们可以看到他是以就是皮肤专科为主，然后他就是像脉冲光啊、肉毒，然后玻尿酸，还有冷冻减脂。然后你看他的皮秒，他的皮秒价2888，但是因为我有去搜寻他市面上的皮秒价格，他应该是最便宜的，因为大部分的均价大概是我看是6000-7000、啊、然后甚至1万多到2万都有，对，然后就是，然后这个就是以非常平民价格的那个医美诊所为代表，然后第三种类型就是集团式的共享那个会员制医美，然后我们找到的是美家医学集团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那个方块里面嘛，看我们有那个，投资的话，应该我们想应该是直销，然后生医嘛，还有生活事业，还有医学，还有就是一般的医学诊所，还有生技就是自己做研发，对。然后它的课程相对就是像美容 SPA， 然后研旁育，然后保湿课程，然后预防淤血就是基因检测，然后还有就是当然就医学美容一定是有的，然后像微整形啊，然后就是皮肤的光疗之类，还有整形外科。对，然后参加他们这种共享制度的好处就是说，你是会员，如果就是在美家集团会员之内的话，你有5到8折。对，然后就是每年的话，他就会提供你一次健检服务，然后他们就异业合作，就是跟旅行社，对，然后他也有跟那个做泰式按摩，就是外面的厂商，像泰式按摩的泰金店做一个合作，然后就是会员的话有减500块。然后如果就是你是你的会员的话，再拉另外一位加入者成为会员的话，你还可以做成分润，因为它就是有直销的系统。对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三种类型，然后做一个列表。然后8000代，你看我们对照就是小资族，然后美家的话就是集团会员制，然后艾尔利的话就是高消费端的那个贵妇集团。对，然后那个8000代的话，他的医生团队会以皮肤科为主，他就是以非侵入式手术为大宗。然后美家的话其实就综合两个，他有做皮肤专科，他有做那个一般的外科手术。然后艾尔利的话其实他就是比较偏重就是个人的雕塑，以那个整形手术为主。好，我的报告结束，那我们接下来换那个裴珠姐。好，等一下，我先关喇叭。OK， 好可爱的阿金哦，可不可以保留那个简报？因为我没有用电脑，可能请那个同学帮忙，对，简报还是放上来。好 ，OK。好，谢谢前面，谢谢家峰跟洪凯。那我接着报告，那我们就是
从老师的书上也知道，就是说医美产业它是属于一个单一产业的分众，然后设计差异化的服务。那从我们刚刚的举例，有从高端一直到消费到平价，然后满足所有消费者的需求。那在服务体验方面也有不同的方式。那我现在要介绍我个人亲身的经历，就是这个英爵医美还有金龙旅游。那英爵医美是因为我认识的一个医生，他在里面是在里面上班，然后我有去有去体验他的那个我们是做什么啊？皮秒雷射。对，那下一张简报麻烦。好。那英爵医美我们大在医美还没有开始成立之前呢，大家都是到皮肤科去看看皮肤。那这个吴英俊医师呢，他是在台湾皮肤科里面是等于是一个权威。他在1978年的时候他就成立了皮肤科，然后到2003年的时候他成立了英爵联合诊所，也就是台湾医美的应该算是最早那个开始的一个诊所，然后同时创立了他一个 Dr. Wu 的品牌，就是伍尔夫的那个。然后我们在那个那个屈臣氏还有那个美妆店都会看到这个品牌 Dr. Wu， 还有就是吴英俊。那他价位也是很平价的哈。然后在2010年，他又成立了英爵医美大直馆，然后2012敦南馆，2013信义馆，所以现在英爵总共有4个馆，然后都是100%由皮肤科医生在里面治疗。下一页，谢谢。嗯哼，这里他的特色就是100%皮肤专科医生。那左边第二个那就是我的朋友。左边第二个漂亮哦，女生。他们就是这个他们英爵医美的特色就是说，他每一个医生就是负责一家诊所。然后他们这七位医生呢，他们都会到这4个分店。都会去，就是每个人都比如说一个礼拜都会去几天。所以像我这个医生朋友，他等于是上午在假设上来跑去，所以他一个礼拜他会每一个分店都会跑遍，所以说他的客人就会分布在所有的诊所里面。对，这是他们的一个特色。然后再下一页。很好。那英爵医美他皮肤专科这个团队，他们主要做的事情就是说，他们强调就是说，皮肤要每天保养，然后呢，要用他那个吴英俊医师他强调的就是说，他希望每一个来他诊所里面做完一些小处理之后呢，会让人家看起来非常的自然，不会有不像是有处理过的样子，这个是他们的一个诉求。然后所以说他都是以非外科手术整形，他不做任何侵入性的治疗。然后像我朋友说，他们比较强项的主要三个赚钱的部分是皮秒，还有皮秒，还有我写到哪里去了？雕塑吗？还是皮秒？主要还是皮秒，还有电波、音波，这三个是他们最大的最大的主力商品，这样子。然后那他们在下一页好了，这个大家看看就知道了嘛。好，在下一页，谢谢。所以，我们从商业模式来看。英爵医美他的合作伙伴就是他们自己自创的品牌。那他先早期的话，他就是 Dr. Wu 的这个品牌，后来有加了一个瑞德夫。瑞德夫就是他们诊所限定的。嗯哼。简报是不是荧幕不见了？简报不见。老师这边的简报不见了是吗？大家是不是也看不到简报？大家都睡着了。简报不见了。
姜老师没有睡着哦，老师马上就看到简报不见喽。好，抱歉让大家想睡觉。好，我们也还在，非常好，感谢。很好，所以合作伙伴就是他们自己。也不见了，我网路断了，我重新上去。我刚刚网路断，现在简报又不见了。哎，对，简报又不见。好，是因为网路断掉吗？好，慢慢来。我网路断掉，有了，看到了，看到了。好 ，OK。然后合作伙伴就是他们自创的品牌，Dr. Wu 跟瑞德夫。瑞德夫是他们这几年开始研发的一个高端品牌，他们有跟瑞士的一个医美，瑞士的一个做那个 biotech 的公司合作，然后主要针对他们诊所里面的 VVIP 的客人所生产的一条线路。然后英爵医美目标客群就是35到65岁的顾客，然后他们价值主张就是天天保养不懈怠，让肌肤保持在最佳状态。所以他们一般的有做整形的医美的话，可能做了一次之后，也许不会再回电率很低。但是英爵医美他们强调就是说，他们的回电率希望每个顾客每个月都会来固定消费，然后。他关键的资源就是他们是100%皮肤科医师诊治。那他们最近在，因为他们的客人都英爵医美的客人都跟他们在这就是忠诚度很高，所以随着客人的年龄可能渐渐的往上增加，所以说他们有一个功能医学，像这个叫心动脉疗程，就是测血管的那个弹性。我上次听他介绍说，一次大概就是买一个疗程的话是10万块。那他们老板跟老板娘大概一个礼拜会做2-3次，有钱真好。钱真好。那这是英爵医美我跟大家的介绍。那在下一个我是要讲到，就是下一页，谢谢。这个是金龙旅游，这是我老板开的一家旅行社。Wow. 然后金龙旅游他们有跟广州的一家那个医美健检中心，深圳的一家健检中心合作，然后呢他们就办了一个自由行5到7天的行程。然后因为为什么会用自由行的方式呢？因为主要自由行的客群大概都是40岁以上的贵妇团，然后就像老师刚刚说的，顾客的话基本上要有，对对。然后为什么因为那个大陆自由行在台湾的签证大概只有14天最多，所以做所有的侵入性的微整形手术为主，你不需要回诊的风险性比较小的疗程。然后所以自由行5到7天里面，它的基本费用大概是一个人3到5万，这些不包含那个医美的费用。然后大概有2到4天是在医美诊所停留，然后再来就是说大概停留1到2天到台湾的景点101啊什么，这是一定要去的。那这个全盛的时期的时候，在一个月大概有一个月的团，最多的时候是10个人一团的话，大概每个礼拜都有好几团。对，那随着大陆的医美自己也慢慢的发展之后呢，医美团就慢慢的减少。那现在再来来台湾的医美团就会变成说是不是走医美，是走健检的方式，这个是也是后来的改变。那再来就是说，我在讲到有一个商业模式的复合机制，还有老师刚讲到说创新的部分，对，就是我刚刚那个医生，刚刚我认识那个朋友的医生，他的先生也是一个整形医师，那他在台中就有开了一个亲美产后护理之家，然后这是医美结合坐月子中心，那坐月子中心呢？他医美医生在里面扮演的角色就是说产妇术后的一些修复，还有乳房保健、骨盆底修复，
还有就是伤口疤痕，因为现在因为这个坐月子中心，它有它在那个经典饭店的楼上，就是在台中的那个经典饭店的楼上，它是跟勤美建设合作的，然后里面的坐月子的中心里面的房间有12平跟15平。都很大，然后里面还有游泳池，还有亲子设备，设备非常好。它一天最便宜的话，最便宜一天那个12平的话，一天大概1万块，然后15平的话，大概一天要12000左右。这个是他们走高端的方式，那这个是也是就是医美跟坐月子中心一种创新的结合。那这我就报告完毕了，谢谢大家。哦，很棒，好，给他鼓励一下哈。好，那我们为什么要小朋友鼓励？很好，好，那为什么我们要讨论这个议题？哈，大家有没有看到老师在聊天室有留了两个问题哈？这我们又到了讨论时间呢哈。听完同学难得的解包，其实这一组非常用心哈，因为我们那时候在写个案的时候，特别把名字拿掉。其实我们那时候是做雅致哈，有几家在台北市，好，那有个医美特工队很有名的几家公司哈，叫新字辈的哈，那主要是因为担心他有做广告的嫌疑哈，所以我们那时候都把名字拿掉哈，但事实上不错哈，就是陪他们这一组同学有特别去亲身体验，然后也有做了一些目前蛮几个主流的医美公司的做法哈。那老师问大家的问题是这两个哈，就是我那时候在做这个个案的时候，内心一直在想这件事情哈，其实台湾。听说有1/4的医生哈都转行做医美，蛮大一个比例都转行做医美哈，所以就是说到底台湾应不应该鼓励医美产业？好，想听一看同学的看法哈，为什么？好，那我们鼓励医美这件事情对不同族群的意义跟价值是什么？好，那如果我们鼓励医美的话，像很多外科的医生，会不会他们就慢慢从现有的医疗的体系，就会转到医美的体系？听说有1/4的医生已经转行到医美这个产业，好，所以我们应不应该鼓励？那台湾尤其在医学领域一直蛮领先的，好，这件事情如果我们的进化版变成做医美，或者是说像刚刚说做健诊的话，到底是不是一件好事呢？好，那他主要是说这件事情对台湾医学产业啊整个产业的价值在哪边？好，那第二就是说为什么我们要特别谈三种模式？好，所以大家请我们的简报小组最后回到有一页你们整理的三个模式，好，让各组同学能够去想一下啊，就这从这三个模式我们可以学到什么？好，或者是刚刚他们这一组同学有分享的，其实医美可以跟不同产业做连结哦，可以跟坐月子中心做连结，也可以跟旅游事业做连结，就这一页很好。那在跟不同产业做连结的过程当中，这就是复合很重要的精神。那我们可以从这不同模式学到什么？好，请各组花8分钟的时间讨论一下哈，然后各组除了我们报告小组，你们就最后可以回应一下你们做这一组的心得哈。那请其他三组的同学先回答这两个问题哈。那我们8分钟后回来哟哈，大概9:40哦，好吧，那50的时候回来，然后听一下各组的分享，那我们课程就会差不多了哈。好的，加油，等会见。可以哈，好，玉如有听到哈，裴珠有听到哈，有，好，裴珠有没有？有的，好，那我们10分钟讨论回答这两个问题就好，好，那小组可以快速讨论一下哈。